我就是想当门主夫人。你是在威胁我？是啊，我就是想留在你身边。人间戏剧，有听闻几许，一夕情谊，我被遗。 天际，我恨远去，再寻回故里，那声相伴，相依。小城婉转一曲，悠然拨动往昔，夙愿未成怎与你分离？怎么会？ 感谢诸位武林豪杰，远道来我唐门，夜袭已入局，诸位请自便。哎，我说笑呢，你干什么？等等，你干什么？痛！你别，你干什么？你别动我！ 放手啊！跟你们有什么关系？坐下。你居然暗自派人去偷渡，你明明答应过他不殃及无辜的。我答应不踏平唐门，但没说过放过他们。我只不过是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罢了。你根本不知道，唐环天天只凭双自由解毒办法。 你这样做，就是殃及无辜。